好吧，让每个人从座位上一起起立。神的盼望在我们当中，阿门。喜乐来敬拜他，一起拍手。哎，好吧，今天我们用全心全力来赞美他，跟我一起来唱。尊荣是你看我的眼光，恭喜我内心的宝藏，使我重燃生命盼望，我愿为你勇敢梦想。祝你盼望掌权，你亮闪向我彰显，让全世界都扬声赞美。好吧，一起跳起来，问字，你爱点燃我心中的灵亮，陪伴我度过每一次的风浪，与你同行是我最大的奖赏。让我们来跳舞，来歌唱，一起拍手。对了，每一个人举起你的手，好吗？再一次来唱。尊荣是你看我的眼光，恭喜我内心的宝藏，使我重燃生命盼望，我愿为你勇敢梦想。祝你盼望掌权，你亮闪向我呈现，让全世界都扬声赞美。双手一起拍手，好不好？等一下我们要喜乐挥手来唱歌，来赞美我们的神。预备好你的手，跟我一起来。哇哦哇哦哇哦，对，很好，每个人。哇哦哇哦，让我们来跳舞，来歌唱。心中的力量，陪伴我度过每一次的风浪，与你同行是我最大的奖赏。让我们来跳舞，来歌唱。你爱点燃我心中的力量，陪伴我度过每一次的风浪，与你同行是我最大的奖赏。让我们来跳舞，来歌唱。哎 ，Come on， 拍手吧 ，Real 归给神，好不好 ？Hallelujah， Amen。昨天晚上我有一个的机会，去参加了一场的演唱会，因为是我们的弟兄小威他们所在这边所表演的演唱会。那昨天晚上我去参与的时候，我就发现到说，哇，他们真的很专业。这个他们很努力很专业，而且整个的活动非常非常的热闹，10000多个人，
在整个的过程里头，我感受得到所有的人在那一边非常的爱这个的乐团。那台下在我旁边的这个的女生，整个的晚上，我说真的，我听到她唱歌比听到台上唱歌的还要大声。整个的过程三个半小时，她就在我的耳朵旁边唱着每一首歌。在演唱会结束的时候，我好想要跟她说，我说哇，你唱得真好啊。你知道，就每一首歌，哎，就他的热情，他的参与，在过程里头，我就问上帝了。我就在整个的过程里头，因为我觉得他们真的很棒嘛，我就问上帝，上帝啊，这个的演唱会跟教会差别是什么？因为大家都在这里，我说差别是什么？神就给我一个感动，我就跟你们分享。神给我的感动很简单，他就说，在这一边，在小巨蛋，是台下听台上唱歌 ，OK。但在这一边，你们不是要来听台上唱歌，你们是跟着台上的人是一起唱歌要给他的。Amen。 Yeah。很不一样哦，就代表一件事情，其实你知道最好的敬拜就是台上消失的敬拜。 你听得懂这句话的意思吗？就是根本不用在乎今天的是谁，因为要今天只在乎他。 Amen。 所以每一个礼拜当我们来到这一边，我要鼓励在这里的弟兄姐妹，而且特别今天我们已经可以恢复，大家都来。我要鼓励你们，因为当你在进来这一边，你现在 right now， 其实你参与的服事跟站在这一边的人参与的服事是同一个的服事。Amen。 愿你是把那一个的赞美的祭要献给我们的主。Amen。 因为他是配得一切的颂赞。Amen。 他是配得一切的荣耀。Amen。 come on， 拍照把荣耀归给他。所以昨天晚上我真的觉得哇，他们好棒，然后那个的感觉我觉得好棒。那今天当我离开那演唱会的时候，我更兴奋地期待着今天，因为当我知道今天早上我们可以所有的人一起来敬拜我主我王。 Amen。 所以好不好，所有的人在网络上面的也是一样，我们 TCN 的家人跟现场的，数到三的时候，再一次把那一个最大的赞美，把那一个最大的感恩，那拍掌欢呼跳舞全部都献给他。所以你准备好，因为为什么 No, listen 因为你知道吗，我们现在做的就是未来在天堂上面我们会发生的事情，所以现在我们就是让天堂来到我们的人间，天堂要介入到地上，让我们看见到神的国降临在我们的当中。Amen。 所以 come on， 准备好了，来，一二三，拍什么人归给他。Hallelujah。 Hallelujah。 Come on。 神尊欢呼献给你。 Hallelujah。 Amen。 热情来赞美，一起来动我们的身体，我们将全人全心献给他。 Come on。 Hey。今天我们要一起来宣扬他的名，传扬我们的神最美好最良善，一起来。祝你真好，一名慈爱怜悯存到永远。祝你真好，一名慈爱怜悯存到永远。万到前来的人，从过去现在一直到来啦，再敬拜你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啦。
好，全世界要来听到我们宣告，祝你这好运，你慈爱的名传到永远，祝你真好，因为神的慈爱，让我们举起我们双手来敬拜。祝你这好运，你慈爱的名传到永远。祝你真好，祝你真好运，你慈爱的名传到永远。祝你真好运，你慈爱的名传到永远。从万国和万邦前来的人。好不好跟你旁边说，我的神最美好，我的神最美好，阿们。我们的神何等美好，和这位美好的神在我们当中，阿们，阿们。我相信这个早晨是一个不一样的早晨，阿们。所以我想要邀请每个弟兄姐妹，不论你是在线上或是你在现场，我想邀请你一起进入那圣灵的河流当中，我相信今天圣灵有一个美好的工作要运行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，让我们更多的专注，更多的渴望，专注在耶稣的身上，阿们。将我眼目聚焦于你，哦，耶稣，将我全心来回应你的爱，放下恐惧，我全然降服。我望，我敬拜你，将我眼目，将我眼目
我全人降服于你，我王，我敬拜你。主，我渴慕你同在，主，我渴慕你同在，盼望圣灵使我更加靠近你，生命活泉永留进入我心。主，我渴慕你同在，主，我渴慕你同在，盼望圣灵使我更加靠近你，生命活泉永留进入我心。将我眼目，将我眼目聚焦在耶稣身上，聚焦于你，哦耶稣，将我用全心来敬拜他，全心来回应你的爱，放下恐惧。姐妹，今天早晨你来到这个地方最重要的目的就是渴慕神的同在。今天早晨你在这里举起双手敬拜的目的就是渴慕神的同在。今早我们在这里就是要有神的同在。弟兄姐妹，主今天已经在这个地方了，用你的祷告来经历他，用你的敬拜来经历他。数到三，我们喊三声主啊，就在祷告中经历圣灵的充满。圣灵今天用烈火来焚烧在我们当中，让烈火充满在今天的聚会当中。一二三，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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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渴慕你的同在，渴慕你的同在。圣灵啊，今早充满我们，
圣灵啊，今早让我们更贴近你。圣灵啊，今早你的大能充满在这教会当中，弟兄姐妹热情的来祷告，热情的来祷告，不要停止来祷告，突破的祷告。主啊，我们来赞美你，赞美你，赞美你。圣灵啊，充满我们，让我们遇见你，遇见你，遇见你。主啊，我们就胜过一切的难处。圣灵啊，对我们的心来说话，说一句祝福的话，说一句改变的话，说一句翻转的话。圣灵啊，充满我们，充满我们，让我们在这里今天要专注在你们的身上。主啊，我们要专注在你的身上。谢谢主，谢谢主。主啊，今早改变我的敬拜，改变我的敬拜，更新我们的祷告，使我的心更贴近你，更贴近你。主啊，对我们的心来说话。谢谢耶稣，赞美耶稣。主啊，你今早在我们当中，带我们经历你。谢谢耶稣，谢谢主。举起手来敬拜他，这是我们今天在这里的目的。全心的来敬拜他，渴慕你同在，盼望圣灵使我更加靠近你，生命活泉永流进入我心。教会更加专注，最后一起来对他唱。Shoot the la ba la ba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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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